但是其实我刚刚想到一个点，会不会这音效搞不好是暴走音效？我上这叫干。这些就是现在目前发售的全部印章。好了，我知道其实还有几个还没拿到，日本反斗城限定跟电影限定啊，那个我也订了，好不好？大家不用急，一定会帮大家开箱。然后呢，我们今天测试重点的话，基本上是要玩出这个极限，好不好？因为呢，在剧中里面这个的表现的话，除了必杀技啊、召唤之外呢，然后呢，它还有搭载复数印章可以刷，并且还有一个隐藏插槽，我们一并把它测试到底，好不好？听说好像这个有一个几率性的隐藏音效，所以呢，我们稍微把它玩一下。然后还有一些我个人玩到现在有一些诸多的疑点，就一一帮大家提出来。毕竟这个道具搭载的非常丰富，但是也有一些神秘感存在。他们这一阵是封的非常非常紧，好不好？然后我们第一个测试，我要先测试一个东西，这算是我有的一个疑问啊。毕竟卡梅拉的东西经历过这么多年了嘛，已经50年了，所以呢，我们就来测试一下，现在50年的通贩道具跟剧中的变身音效会不会差非常非常之多，好不好？所以呢，这边的话要开启双声道，跟大家做补充。我们这一次测到2个东西啊。音效比较方面的话，基本上我现在没有办法直接跟你们讲，因为我现在没有办法把影像合成了。音效总结就直接写在下方栏位，好不好？刚好测出来第二个点，就是我所谓的隐藏音效。我觉得这个应该是彩蛋，我觉得应该不会出现在剧中，好不好？就说呢，最后那个礼拜讲完之后呢，后面再多加了一段。简单来讲，这个话就是帮你增加一些几率性游玩的隐藏音效。然后呢，我很好奇一点就是，它这个随机音效的几率性大概多大？OK， 第二次没中。又中了一次，其实几率蛮高的，老实讲。这完全随机，怎么又中一次啊？好，我们就差不多测到这样了。我觉得我们测的数据应该也够多，几率的话感觉应该是在30%左右啦，感觉啦，还算 OK， 基本上几率不低啊。所以有时候你可能随便玩一下就莫名其妙跑出来，而且我刚才连2要求，所以它基本上没有任何一个固定性，之后你刷几次必定会出来，就是完全随机这样子。但是其实我刚刚想到一个点，会不会这音效搞不好是暴走音效啊？应该不太可能啊，感觉官方一定会再出个暴走形态啊。这么前期就出现暴走就不好玩啦。第一点跟第二点全部测试完毕，那我们现在就来测试一下印章联动的部分，准备好迎接10个印章10种必杀技了嘛？我们的话就按照平成的一个卡梅拉顺序来进行刷好了。我们光测一个就知道，这一次是真的有大概10支感应功能，而不像过往可能只是刷一下再给你一个提示音啊。易容也是 OK 的，叠字的话听起来特别可爱啊。
我想到一个点，如果我们把它全部召唤出来，哇，那直接变成百兽战队。这个话就是剧中已经展现过的能力啊。我们 Lex 本身当然也是可以召唤出来的各位，我们刚才把它全部玩完之后呢，我们现在来测一下终极必杀吧，一次刷10个。哇 ，Max 哎！哦，不错！哎，就算刷了10个印章啊，它的必杀技一样简短，好不好？完全没有增加多少长度啊！因为我们昨天不是有测试叠加，对不对？只要叠加的话，就会把2个那个词全部融在必杀技里面嘛。啊，如果刷9个呢？这样子才有新生代道具该有的样子嘛！全部念过一轮，然后呢再进一个必杀技啊！我看他念多久。其实他还有第3种玩法。同一个印章增强7次到9次都是完全没有问题啊，也可以增强到 max 好不好？所以呢，简单讲这个必杀技哦，虽然看似非常简单，但是它一共的话是有搭载3种隐藏的一个玩法，好不好？所以这边的话就跟大家讲一下，还不错。好，各位，我们必杀技测试完毕嘛，但是必杀技部分其实这边我有个小小疑问，好不好？感觉有可能是为了未来做准备啊。我们只要刷入其他印章之后呢，这个可以直接拔起来，而且不会被取消任何音效哦。所以呢，这个点虽然让我非常好奇，感觉有可能是为了这个卡槽去做准备的感觉啦。但是也不排除一个点，就是用来还原就是一开始刷数据进去的那个设计啊。所以这边玩法我都像这样。我们可以借由这样的方式去还原出剧中就一开始博士在刷这个时候的一个过程啊，还不错，至少这边花是可以借由这样的方式去做还原啊。当然比较可惜的是，我本来想要像这样放在架上面这样刷，但是呢，没有办法好不好？因为这样子的话光就感应不到啊。最后就是说，除了基础12印章之外，可不可以跟这2个经验连到好不好？没有意外应该是可以啊。哎，可以哎。那这个呢？
完完全全没有问题啊！所以呢，这让我蛮惊讶，我本来以为它只会收基础10种啊，结果它是连额外衍生，只要是产品系的，它都让你刷到啊，还不错，还不错。好，各位，最后就是跟这个进一个联动，好不好？不联动一下说不过去吧。好，完全在意料之内，好不好？现在就是一样的音效，后面要改成这个印章的一个名称啊。但是我要先说一点哦，这样子就注入蝙蝠的力量了。有点让我意外，全部把你用新的指令把原本3个指令给盖掉。如果要依靠那样的模式去玩新的音效是没有办法的，好不好？如果按压这边进行一个变身方的事情，好不好？基本上它这边一按压就会直接进入光效。好，按压之后说音效会不见，没有任何音效。OK， 插入下去有音效，但是呢转动的话，我们转到。OK， 好，那我们这样可以确认一个点，就是当它这边插下去之后呢，所有的音效都会完全不见，好吧？你要新的音效，那你就必须买新的套件，要这样去买 DLC 啊。好，各位，以上这些就是我们这一次的一个礼拜10的龙蛋全部实测，好不好？基本上我们除了发现原本的一个彩蛋音效跟它必杀可以拔起来这个特殊性之外呢，其余通通都没有发现啊。所以呢，到时候如果你想要玩到更下一阶的话，只能等他们发售啊，比较遗憾一点啊，一点痕迹都不留了。好了，所以呢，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次一个 Kamen Rider礼拜10的一个龙蛋开箱。如果喜欢，请大家别忘了这么支持，拜拜。